乡亲啊，继续来到宜兰，我要讲行倒人哦。这个半暝经过圆山公园，竟然看到路边有一排鬼魂在讲握手，目睭热热咧，看较详细咧。原来毋是鬼，是白色的布棚，主要是咧看这个建材，莫去互雨淋着。讲互真侪乡亲着青惊，甚至险险啊来闪尿。哎呦喂啊，这是啥？中雄一看实在是真惊人，就算我远远来个看嘛，真恐怖。若是开车经过的时阵去影到，搁亲像是恐怖电影内底才看会到的鬼影排规排，这到底是啥嘞？是披着一个布啊，披着布这样，轻飘飘的，还有风吹到。会惊，种一个头嘛，种一个头。刚才有一个头安尼哦。知道就好啦，知道就不会觉得恐怖啊，不知道可能会啊。但是咱若惊我来甲看，就看得出来这是收起来的篷布饼啊。因为宜兰圆山公园伫12月时阵在进行周边的改建工程，连日来搁拄着大雨，所以厂商伫人行道顶悬倒这白色的篷布饼在放建材，日时看起来搁真正常，但是暗时的时阵，这篷布饼收起来，常常来甲看过亲像是电影内底的鬼影同款，真正是惊倒袂少人。